上节我们学习了 L6711的 VCC 和 GND， 下面我们来找 UP-GET 和 LOW-GET 演讲。将按表选至分屏档。第一组 Q6 和 Q7， 点住上管 Q6 的基极，中间接有 R68 222的保险电阻。连接到第46角为 UP-GET 1， 下管 Q7 的基极，也接有 R70 22的保险电阻。到第二角为 LOW-GET 1，再看第二组上管 Q9， 接有 R80 22的保险电阻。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。第43角为 UP-GET 2， 下管 Q8 的基极，接有 R84 22的保险电阻。第40角 LOW-GET 2， 再看第三组上管 Q10 的基极，中间接 R99 22。第33角为 UP-GET 3， 下管 Q11 的基极，看是不是这个，接 R114 22。第36角为 LOW-GET 3。好，我们先画出这半电路图。我们将这里稍作调整。第46角 UP-GET 1，经过22的保险电阻，连到上管 Q6 的基极，低极经输入滤波电路接 VCC 12伏，我们这里省略滤波电路。
第二角是logit 1，也是经拔水电阻连到下管 Q7 的机极 Q6 的 S 极跟它的 D 极相连，这里接地，三线供电，也就是3个单向的并联，相当于3省里25安的供电电流。分流的作用使温度更低，MOS 管负担减少，主板的稳定性更高。第43角 upgate 2，第40角 logit 2，第33角 upgate 3，第36角 logit 3。我们再看两项供电电路，这里面有 boot 启动引脚和 phase 相位引脚，也比较重要。VCC 通过二极管到 boot 和 phase 之间有耦合电容进行隔离。我们在主板上来找一下这两个引脚。先找 boot 引脚，我们看这里有第28、第27、第29三个二极管 ，boot 应该通过它们跟 VCC 相连。这一端连到第26，这里也是一样。第28另一端。连到第44角，第27，连到第45角，第29，连到第34角，这三个角为boot引角，再找 phase 第28这里，也就是第44角，通过 C578 连到，应该在附近。第42角，第45角，也就是这里，通过 C24 连到这附近来找。第47角，第34角，也就是这里，通过 C579 连到这附近走。第32角，这是 boot 和 phase 的连接。好，我们最后来看学习几个要求：一，在主板上找到
PWM 的 UpGet 和 LoGet 音脚，并画出详细电路图。2. 找到 PWM 的 Boot 和 Face 音脚，并根据连接情况分析它们的功能。